谢谢。啊，谢谢秦科老师，谢谢。啊，是的，我还活着。是的。我今年不比赛，我今年在这个节目当总编剧。谢谢。我一开始也非常兴奋，觉得自己终于舔猎领头羊，是吧？后来发现活儿真的很多，工作时间也很长，所以其实是领头驴。其实我当总编剧也很惶恐，因为我们要给演员提建议，但舞台效果真的很难预测，所以我经常感觉自己在冒充一个老师，就是给的答案都非常模糊，就是这个题按道理应该选 B， 但如果观众没接就选 C， 实在不行就选 D， 如果自己讲顺了的话选 A 也行。作为一个普普通通的文本型演员，有时候读到慢才还要冒昧的指导人家表演，就你有没有想过这个表演的劲儿再收的小一点呢？有想过完全不加表演吗？有想过当文本型演员吗？当然我知道啊，我能当总编剧，一方面离不开自己的努力，另一方面离不开跳槽的杨笠。就如果不是离开的同事那么有能力，公司也发现不了我的潜力。押韵了，是的，脱口秀的技巧也越来越好预测了。我甚至可以给大家分享一下我们的素材库，是吧？三国、水浒、西游记、哈利波特、甄嬛传、鲁迅、杜甫、马斯克、资本甲方特朗普。就其实演员写这种段子的时候也不想这样，没有演员写的时候觉得我真是个聪明的9年义务教育接受者，但写着写着就是这些了。因为观众现在看东西也很杂，我们举例子很难举到一个大家都看过的文艺作品了。有人心里想，那好东西呢？哪吒呢？看这俩都不是一拨人。其实不工作的时候我就上网，我也已经能看出一些趋势了。我就感觉现在互联网上很少原创，很多解读、整活、评价，给人一种感觉就是影视区民生凋敝，评论区文艺复兴。就网友真的就网友真的很聪明，有一些评论非常精妙，比如这一条：打开美团点闪购，这才是年轻人的购物方式。也是我们演员的生存方式。我经常吃电子榨菜，有能力的时候自己也造一些。大家互为电子榨菜，一点主食不吃。综艺本身已经是榨菜了，还要看博主解析，还要给综艺剪 cut， 给榨菜榨汁儿。你乍一听可能觉得无聊，但真的很容易看进去。可能人有的时候就是需要榨汁别人吧，可能。相比自己表达，我更喜欢听别人说话。我喜欢看那种博主，就是他把我已经知道的道理对着镜头咆哮出来，然后评论区纷纷表示赞同，这让我觉得自己正常，世界正常。但评论区只要有一个人反对，我就已经开始生气了。但下面折叠着300条回复，我又很欣慰，有人替我劝他。互联网就是容易让人情绪起伏，我经常上着上着热血沸腾，说我要学辩论，过了一会儿冷静下来，又觉得可能还是应该先学法律，在后面完全回归现实，觉得我还是先学武术吧。反正会说脱口秀是一点用都没有，可以这么说，没有什么问题是一段脱口秀解决得了的。所以我今年没有参加比赛啊。虽然有时候也有感触，但总觉得说出来也没有用，反倒对自己很有害，是吧？同意你的朋友说你是嘴替，但反对你的人会说你偏激；但同意你的人只会同意你的观点，但反对你的人会攻击你的父母、你的长相、你存在的权利。就你以为你有时候只是信口开河，但有的人真的在开河。
所以我现在是世界的旁观者，是吧？谁也别问我意见，谁也别让我评理，我不了解都不容易，凑合活呗，让子弹飞一会儿。朋友问我任何意见，我都两边赞成。我要分手支持，但我还爱他理解。他总 PUA 我，可怜，我又给他织了个新围巾，漂亮。就我曾经觉得脱口秀演员是世界上最好的工作，因为有表达就有共鸣，有共鸣就不再孤独，不孤独就不再想死。但我没有想到，有表达就有反对，一反对就会挨骂，一挨骂我就想死，一想死还挺有共鸣的。但我觉得脱口秀对我的影响是我更能听别人抱怨了。以前我觉得提意见的人事儿多，是吧？为什么别人都能忍，就你不能忍？但我现在觉得有时候社会发展需要大家都来提意见，不然别人要怎么知道我生活里的困难呢？我要等别人来猜嘛。就你生气了，我没生气。那你为什么不工作、不结婚、也不生孩子？反正我没生气。我问朋友该怎么办，我说我想转行，他说支持。我说我又很舍不得，他说理解。我们总是挨骂，可怜。我又写了个新段子，漂亮。当然我还是觉得脱口秀特别好，脱口秀可以给人带来快乐，也可以让人表达自己，但不比赛可以让人更好的表达自己。现在我表达完了，希望大家也不要太认真，毕竟这只是一些鸟语。谢谢大家，我是淼淼。